间化身一粒莲，追随信仰来到荷塘前，沐浴着甘露明镜心田，脱离了凡尘的爱恨情缘。500年后绽放的娇艳，圣洁的心灵排除杂念，化成莲花宝座在佛身边，沐浴佛的圣光绽放千年。我是佛前最美的脸，拥有向西里天上人间，记忆了世界的珍宝庄严，感悟佛法的妙用，智慧永远。我是佛前千心修炼。